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挂机就可以领空投的项目，而且你可以直接拿着它的代币去兑换 USDT。首先呢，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的收益，这个是我实际兑换的，我兑换了256个 USDT， 也是我挖矿3天的结果。我们去区块链浏览器里面查询了一下，这边确实是已经到账了，给我了是256个 USDT。这个是它的这个转账的记录，我在这边给大家来演示一下它的网站。这个是它的网站，这个网站的主页和它的链接下载链接我会放在视频类简介区里面，有需要的话可以去看一下。这边是它的白皮书，关于这个代币的白皮书，是一个全英文的页面，有兴趣的也可以去查看一下。这个是它的下载链接，点击就可以下载。这边也是它的下载链接。这个是它的项目的一些介绍，这边是它的一些投资合作伙伴，实力呢也是非常的强大。首先，我们打开 APP， 选择右上角切换一下中文。在这边呢，您可以选择创建一个新钱包，或者是导入已有钱包，我导入一个我自己经常用了一个钱包，密码设置6位即可，这个密码一定要记住。点击确认，然后在这里导入一下我们的助记词，点击导入即可。好了，这边导入成功了，我们点击一下确定。然后我们进来软件之后，可以看到这边有5个按钮。我们主要用到的是挖矿和兑换。首先，我们进入挖矿页面，软件呢需要一直开着。根据配置不同，挖矿的算力不同，每天挖到的代币数量也不同。上面显示的余额是我挖了3天之后的收益。这边兑换比例给大家说一下，一个 AERO 等于 1.28 USDT。我们点击这边的开始挖矿即可。给大家说一下怎么把挖到的代币兑换成 USDT。进入兑换页面，输入我们要兑换的数量，这里我兑换200个。按照现在的兑换比例，我们可以兑换256个 USDT， 也就是256美元。我们点击兑换，点击确认兑换。现在提示我们以太坊余额不足，至少需要 0.03 个以太坊才可以兑换，这是官方的一个人性验证，防止有人恶意刷邀请注册。只有第1次认证需要，之后兑换不再需要了。现在我们点击立即充值，就自动跳转到了接收页面，或者呢，我们回到首页。在这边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的以太坊的余额是0，我们点击这边的接收，我们可以点击复制地址或者是扫描2维码。接着呢，我们打开一下交易所来购买一下以太坊。我这边呢提前准备了300个 USDT 给大家做演示。在交易所里面，首先呢，我们先划转一下。我的钱是在资金的账户，我选择划转到交易账户，选择最大，点击确认。好，然后我们点击发现，这边点击以太坊，点击现货交易，然后这边我们可以按照以太坊的数量或者是金额来购买。我选择数量，我选择购买 0.11 个以太坊，因为交易所提币要手续费，所以我建议大家多购买一点点。然后我点击买入以太坊，点击确认。好了，这边已经确认成功了。然后我点击资产，点击提币，选择提取数字货币，在这边选择以太坊，然后选择其他交易所或钱包，这边选择以太坊，输入我们刚才复制的地址，手机用户扫描2维码即可，
因为我们要提现0.1个以太坊，交易所呢会扣一点点的手续费，金额呢我们多写一点，我们写0.10047，这边到账的数量就会变成0.1个以太坊，然后我们点击提交，点击确定，然后点击确定转账就可以了。大约等待5到10分钟，我们的钱包就会到账了。我们回到首页，点击一下软件。OK 了，我们现在的以太坊已经到账了，到账了是0.1个以太坊。我们点击兑换，数量呢这边我们选择200，这边可以看到可以兑换256个 USDT。我们点击兑换，点击确认兑换，输入我们刚才的设置的密码，然后点击确认。好了，我这边已经兑换成功了，快的话可能2、3个小时就会到账，最慢的话也是要24小时之内。我这边暂停一下，等到账了再给大家看一下。我这边已经提示到账了，我们去浏览器里面查看一下。这个呢是我兑换的金额256 USDT， 这个是我钱包的收款地址，这个是我到账的时间。趁着现在项目还可以做，大家一定要尽早的去参与，记得点赞关注，谢谢大家。当然了，当然了。主播多大了？主播23岁，23岁。收款码发过来啊，保底3名啊。收款码，收款码啊。粉丝团没有奖励啊，粉丝团没有奖励啊！我给你们开这些礼物都有奖励的，开粉丝团肯定没奖励的。你们刷这些礼物开出什么都有奖励的。本来送礼物那个升级就比较快了。截过去了，截过去了。先给你们抽瓶免费的水，好吧？抽瓶免费的快乐水，给你们抽瓶免费的水啊！免费的人气票，免费的人气票啊！3分钟吧，3分钟吧。休息一下，休息一下。我靠，都单1天了，都单1天了。可这做1天都累啊。抽中就给你，好吧？抽中就给你。欺负没人气票了。然后等会儿再给你们来个扣字的，好吧？给你们来个扣字的啊。累死了，累死了。什么半个小时啊？快2个小时了。直播快2个小时了。没有啊，我直播快2个小时了，然后就一直在单挑。中午又打了3、4个小时了。
一局多少钱啊？单挑是免费的，单挑是免费的啊！点个关注啊，每天直播免费单挑，打输打赢都有奖励，好吗？单挑是免费的。你是第一个的啊？对，我猴子就输了一把，就是你刚才那把就输了一把。双狙有号，双狙有号，双狙有号，每天都会直播免费选人单挑啊。好。那是因为你猴子没抽到我，多来参加一下嘛，多来参加一下，让主播体验一下你们的实力，看看你们的实力。玩大一点，玩大一点没人玩啊。就一点点玩，一点点玩，好不好？传奇王者，主播也是传奇王者啊，主播怎么就不是传奇王者了？我也是传奇王者啊。主播免费的哪来的赚钱这一说？免费的哪来的赚钱这一说？这年头不是传奇王者都不敢开单挑，这么有实力，那主播传奇王者也要被你们拿捏啊，不也是吗？不也要被拿捏吗？嬴政本政啊，扣个一啊，扣个一啊，扣个一，扣个一啊！给主播把那个免费的关注点一点，好吧？每天直播免费单挑啊！再给你们抽一个扣字的，抽扣字的啊！再抽扣字的啊！再抽扣字的啊！妈的，吵死！视频吵死了，就那个平台的视频啊，收款码发给我，收款码发给我，3米啊！兄弟，收款码，收款码呀！主播打1天了，打1天了。明天啊，明天再给你们抽单挑，好不好？免费单挑。让主播也休息一下，打1天了，单1天了，站1天了也累啊。多参与一下，多参与一下，总有机会的，总有机会的。截过去了，截过去了啊！收到回复一下啊！收到回复哥，收到啊！梦，哎，看一下啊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啊，忘了，搞忘了啊！现在给你截，给你截，搞忘了，有记性不太好。你都不提醒我，那个梦刚才插件抽到6名，你这人哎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啊，搞忘了，搞忘了。你们
主播忘记了，你们提醒一下，都会给你们截的啊。记性不太好，是啊，也是。刚刚单挑一下搞忘了。没给主播点关注的点点关注啊！每天直播免费单挑啊，打输打赢都有奖励的。这个背影扣个一背影 ，OK， 收到就行，收到就行。不好意思啊，主播搞忘了，就是单挑的时候容易忘，所以我不太喜欢单挑的时候抽啊。等一下，我结个账啊，结个账。背影给我发个信息，还是2个剩2票好吧？还是2个剩2票。还是2个剩2票啊！慢慢玩，你这慢慢玩好吧？背影，你给我发个信息啊！抽到3名发个信息啊！还能用不？还能不能用？可以，我就给你付这个了啊！你别给我应该可以啊，我付过去，你跟我说不行啊，不是你的，你懂吗？